非常之開心咧，能夠見到咁多位嘉賓嚟到我哋現場。我哋今日皇家莊園嘅兩位老細啦，吉總啦，同我哋黎總都親臨現場嚟歡迎大家嘅。好，那下面我用普通話哈。好，各位來賓嘉賓們，大家下午好。非常歡迎大家來到我們美麗的皇家莊園做客。然後呢，今天我們非常榮幸、非常開心與大家歡聚一起。我們今天也特別非常榮幸地邀請到我們的國際風水命理家吳子明先生來到現場，給我們做精彩的這個分享。好啦，咁下邊呢，我哋以熱烈嘅掌聲，下面我們以熱烈的掌聲歡迎我們的主講嘉賓，我們的國際風水命理家吳子明先生。好，接着我們就交給我們的風水大師吳子明先生。哎呀，今天终于可以讲中文了。今天一个早上全都是讲英语。我是吴子明老师，很多人都知道我是谁了，可能。今天呢，我讲了大约20分钟到半个小时，能够去墓园散散步，看看个现场怎么样。那我係吳子明老師啦，我諗好多人都知道我係邊個㗎，老朋友。咁亦都係呢度老華僑啊，我嚟咗加拿大53年，咁可能相對好多朋友都係屬於長輩啦。咁今年我都75歲，相對很多朋友來說，我也可能是老人家了。我今年75歲，也來加拿大53年了。53年前是在加拿大讀書的，一個經歷很多東西。幹這一行呢，幹了28年，1993到現在。現在來講呢，我榮幸呢是40個建築商、9個銀行的總顧問，也是印尼第9、第10最大富豪的私人顧問兼集團顧問。咁樣有幸呢，而家就係40個建築商、9間銀行嘅總顧問。同埋亦都係印尼第9、第10最大富豪嘅私人顧問同埋集團顧問。另外一個身份，我也是廣州保利集團嘅顧問。我亦都係中國廣州保利集團嘅風水顧問。咁也介紹下自己先。最重要都係歸翻主題啦。點解呢個陰宅咁重要呢？其實人生裏邊呢，生老病死苦我哋走唔甩嘅。我們言歸正傳，就是那個陰宅為什麼那麼重要啦？我們一生幾十年裏頭，生老病死苦是避開不了的。最重要是有一個計劃。從前呢，你跟老人家談話，哎呀，他們很忌諱這個死字，說你帶他去那個看墳場，是不是詛咒他了？不好了。這是個錯的觀念。從前呢啲人呢一講到死，就是老人家呢，佢話大吉利是真係。你話帶埋去墳場睇地呢，我諗佢攞把菜刀劈開你幾下都就瞓，咁樣就佢。其實呢呢啲係避唔開嘅，一定要現實。原因就係風水的最根本的起源，風水來源2個起源的，一個是軍事。就是打仗，風水的最初的本來就是從打仗開始的，怎麼行兵布陣，就是一個風水的佈局。其實呢，風水嘅來源呢有2大來源嘅，一個就軍事來源，一個就陰宅來源。所以最初搞呢個風水係中國5000幾年前嘅皇帝，去搞指南車啦，同埋搞啲行兵報告打敗蚩尤啦，同風水全部有關係嘅。所以中國第一個皇帝就是皇帝了，5000多年前了，他打敗那個蚩尤的時候，就是用了很多風水的道理，什麼山林啊、河流啦、湖啦，怎麼把這蚩尤打敗，就是利用這個道理。但是後來呢，最重要就是要尊敬祖先老人家，所以呢，這個煞莊變成非常重要。但是呢，後來呢，慢慢演變呢，就變咗覺得呢，原來落葬好緊要，對先人一種崇敬。
當然對先人一種崇敬，當時都仲未有孔夫子嘅儒家思想，但係覺得呢，如果係對先人崇敬，對後人就會好啦。所以你小朋友對你尊敬，你要尊敬老人家，所以變咗產生咗呢個概念。然後這個陰宅很重要，為什麼呢？陰宅也是個後輩尊敬老人家一種態度。要是兒孫對老人家尊敬，那你比如你尊敬你的父母，那你的孩子也會尊敬你，這是一個借鑒，很重要。所以要讓得細路尊敬你，你自己尊敬自己嘅爸媽先，呢樣係好緊要。但尊敬嘅過程呢，陰宅好重要。那這個陰宅的風水，在風水裏頭是個非常重要一部分，沒有陰宅就沒有風水。原因風水這兩個字是來自一部很重要的風水書的，這本書是晉朝，就是三國之後這個晉朝一個國破的人寫的，叫《壯經》，怎麼壯？嗱，呢個風水兩個字來源就離唔開陰宅嘅，點解呢？因為呢兩個字來源一本書嘅，呢本書呢，就係中國三國，你睇下《三國演義》啦。《三國演義》之後咪有晉朝嘅，晉朝有個大臣，亦都有個天文學家叫郭璞。郭璞嚟講又寫咗本書，好成本聖經咁好厚嘅。咁呢本書啊，淨係講一件事，點樣落葬，叫做葬經。咁喺葬經裏邊呢，個開頭個序言呢，佢一講就講切中個要害。個要害係乜？佢話天地宇宙之氣，遇風而散，界水而止。即係話宇宙我哋嘅能源呢，喺風就會吹散啦，水就會聚起嚟啦。所以以後啲就將呢個學問就叫風水學問。以前唔係叫風水，以前叫堪輿學，堪輿學亦都叫地理學。嗱，這個風水這個名稱就來自郭璞這個壯經。他壯經一開始就非常切中要害。這個要害是咋說呢？他說宇宙天地之氣場遇風散開，借水而止，就是碰到風就吹散了，看到水它就聚起來了。所以從哪裡開始，這個學問就叫風水。從前不叫風水，叫堪輿學，也叫地理學。地理學在呢個漢朝，甚至春秋戰國已經流行，但是沒有一個專門的學科，這專門的學科最早設立是晉朝拆三國之後，然後就到唐朝，到唐朝才集大成。嗱，咁樣呢個風水嘅學問呢，其實喺呢個春秋戰國漢朝都已經有嘅，好古老文化㗎。但係到呢個晉朝就成為一個學問，真真正正成為一有系統學問就到唐朝，唐朝就集咗大成。所以呢個風水學問唔係我哋講得咁簡單，一般江湖人做到嘅，呢個從江湖人冇關係嘅，係一個大學問。所以這個風水本身是個數學，是個大學問，很有道理的。所以幹這一行的人，現在來講江湖人太多了，所以一定有大學問才能幹這一行，尤其是陰宅。那陰宅有什麼好處呢？從很久之前呢，他們是中國當時這個科學還沒有一種規範的科學，所以很多都是印證，就是我這樣做有什麼效果，這樣做又有什麼效果。結果呢，他們發覺先人要是撒裝得好的，後人一般都會很好，撒裝得不好了，後人都會有問題，很奇怪。嗱，咁樣中國以前嘅學問呢，就叫做實驗學問。實驗學問即係仲未好足夠嘅理據嘅，就睇實驗。佢就偶然間發現，如果先人撞得好咧，後人有幾代都好快嘅；撞得唔好就真係衰晒係嘛。咁樣有時我帶我啲學生徒弟去睇陰宅啦，有時當散步啦傾偈，就咁睇個墳墓個葬法，同埋佢個寫出個生時死時、生忌死忌，就判斷呢家人有冇後人。有時會絕子絕孫，如果撞錯咗。有很多時候呢，我會帶我的徒弟啦、學生看看陰宅、散步，然後看到墓碑裏頭有他出生的資料，
也看到沙状的形状，就能判断这一家人有没有后人，他去绝子绝孙。所以这阴宅是很重要，这个墓地这个形状也是非常重要。所以中国几千年来把很主要的这个重点都放在阴宅。因为阳宅不好，房子我明天搬都可以，阴宅你搞错了，你怎么办呢？就没有是大學問啦。嗱，啲陰宅仲有門咧就唔同陽宅，陽宅住間屋唔妥，我聽日搬都得。我陰宅唔妥唔知點搬，咁啊要發仔鬧交咯，落咗去叫翻佢出嚟，即係大家利是。呢件嗱咁樣呢個墳場嘅道理咧，其實我喺多倫多咧，我設計過5個墳場啊。最新有幫手設計就中華紀念園。在多倫多啦，那麼從1994年到現在，我一共設計過5個墓地，就是中華墓園是唯一中國人的，也是最新的。其他設計的墓地主要都是老外的，都是意大利人的。原因我是也是 Arbor Group 的總顧問啊。所以以前設計啲墳場都係西人多啊，呢個係唯一唐人嘅。咁樣我以前我亦都係多倫多應該係加拿大最大墳場嘅總顧問，就 Arbor Group。所以加拿大佢着咁一般墳場都問咗我先嘅，先至起。由溫哥華去到紐西蘭都有，即係新西蘭。所以呢個係一個大學問。咁樣我哋睇咗阿 Lily 同阿紀總揾我去睇啲墳場嗰日都好刺激啊！條路好似上滑梯咁上落嚟，仲係落緊雪落緊冰去睇呢個墳場風水。咁樣就我幫佢定咗方位，譬如邊度做乜嘢啊，邊度有紀念碑啊，邊度觀音像啊，咁樣好有學問嘅裏邊。嗱，我第一次跟紀總跟 Lily 啊去看那個墓地的風水，非常感慨。但是那一天是下雪啊，有冰有雪，我們幾乎都像那個toboggan一樣滑下來，蠻好玩的啊。他們很尊敬這個老人家，也扶我一把啊，沒有那麼狼狽。但是看到這地形呢，非常特殊，非常好。那一個陰宅最重要注意地方是前有明堂，後有靠山，左有青龍，右有那個白虎，啊，能夠有一個中定的位。所以呢，一般來說，墳場呢不能太平的，太平的不是個好墓地。嗱，呢個陰宅嚟講呢，有幾樣嘢一定要最重要嘅，承風聚氣。咩叫承風聚氣呢？前要低，後要高，咁樣聚起個氣嚟。咁樣左有青龍，右有白虎，咁樣變咗有來氣。咁樣同埋佢每一個方位點佈局都緊要。嗱，所以前邊嚟講，我們叫朱雀，就是一個鳳凰嘛，啊，所以要飛起了，所以它不能太高，太高你就飛不起了，變成碰釘了、碰山了。所以前有低，啊，那個後為玄武，貴了，玄武就一點高，否則你沒有靠山。左為青龍，青龍就是來龍去脈，就是白虎，又有白虎。那這個左右的分配，平均來講，要是男丁狀的，有男的，一般是青龍比白虎高一點；就是單純是女狀的，就白虎比青龍高一點。所以不一定是左高好還是右高好，就是看哪一個為主。嗱，呢個四象嘅分佈呢，前邊我哋叫朱雀。朱雀咧就唔可以高，你諗下雀仔飛起前面撞山，咁飛一飛起嘛撞板啊，即係咪撞山撞板，瓜得變咗。所以後邊要低個飛雀個朱雀嘅鳳凰先可以飛起噶。後為玄武，玄武就烏龜，做咗後邊嘅靠山。左為青龍，右為白虎。咁一般最好咧就係青龍白虎，青龍微高。如果係男壯嘅話，如果係女壯嘅話，單純女咧就白虎比青龍要高。所以唔係話一定要左高右低，或者右高左低，睇下情況唔同，啊每個情況唔同。咁樣佢個墓地裏邊咧都係分開不同嘅方位嘅。嗱，大家有冇呢本書啊？我有本貓紙喺度啊。
有冇呢本啊？大家要參考呢本報紙，你看看這個圖像，很重要。這個圖像，當時我就定最重要這個佛塔就是中心最後這個部分，這就是它的靠山啦。嗱，你睇中間呢個位咧，最後嗰部分咪一個塔嘅，嗰個塔咧就成為成個墓地嘅靠山，個主靠山位，所以變咗嗰個好宏偉啊！嗱，如果你望住你嗰個墓地咧，你睇你嘅左手邊咧就有一座嘢喺度啊，睇唔睇到啊？然後你往左轉就看到另外有一個建築物，這個建築物呢有幾個角的，啊，這個地方是什麼位呢？是這個墓地的桃花位。呢個另外一建築嗰個代表人士嘅桃花位嚟㗎。咁啊，桃花位就唔一定話搞嗰陣啲桃花，個一諗起桃花就綠晒咁。其實桃花亦都係人事人緣。譬如你做銷售嘅，你冇桃花就唔知點樣去銷售啦。即係起碼有個人緣。那這個桃花位呢，有這個誤解，以為桃花一定是不好的東西。只是桃花有6種桃花，每一種都不同。所以有正桃花，有偏桃花，牆內桃花，牆外桃花。所以桃花主要是代表人脈、人際關係。比如你做銷售的、做買賣的，你命中沒有桃花，那就麻煩了。所以有些桃花人緣比較好。所以這個前方就是看這個圖，左前方這個部位就是桃花位。那這個相反的位置是靠最右方呢，看到有一個塔，這個塔很重要。這個塔呢，就是這個墓地的健康位、長壽位。嗱，你佢右邊即係嗰個桃花位嘅對角嗰度咧，有個塔嘅睇到，嗰個塔就係呢個墓地嘅天醫位、健康位，即係話嗰個保佑後人健康咁。同埋呢個塔對內咧有個大湖啦，個大湖相對呢個墓地係咩位咧？就成個墓地嘅文昌位。所以變咗有水聚起文昌，如果先人葬喺呢度咧，就會利到後人讀書。那這個它的前邊看到有大湖，這個湖相對這個墓地就是這個墓地的文昌位。這個文昌水能聚氣，所以呢，要是先人葬在這個地方呢，對後人讀書非常有幫助，就是有利於後人的功名利祿。包括讀書，沿着水為聚氣，就聚氣這個文昌氣，個文昌氣就咁樣聚翻嚟啦。嗱，咁樣我哋去到呢個中間有條路啦，一路去就前後分開，咁你見到有座好大嘅建築物。嗱，相對個墳場呢建築物嘅後邊呢，就係個偏財位。嗱，你看到有一個很大的建築物，就是水渠的前邊。就是入口的第一棟建築物，這個建築物呢是非常重要，因為這個建築物就是整個地方的財位。在靠左方、靠西邊的這個墓地是坐正北南的，坐北朝南，所以正西中心呢就是它的偏財位，前邊靠入口就是正財位，所以正偏財都在這個地方裏頭。那呢個入口見到第一棟好巨大嘅建築物咧，如果你睇咗有南綠分界嗰度有個尖端去到左邊嘅對篤嗰度咧，嗰度就係個墓地嘅偏財位嘅中心點。咁樣呢個前邊入去第一棟見到嘅咧，就係個墓地嘅正財位，所以入就先入個財，搞掂個財先。所以一入這個入口的時候，第一步見到的就是正財位，所以變成這個墓地這種形嘅這個設計，就是丁財兩旺一個格局。所以呢個墓地嘅設計咧，前有財後有丁，所以叫做丁財兩旺嘅。同埋咧，你再睇下觀音像個位，相對埋前邊個水池個，就喺正個內陸嘅裏邊嘅健康位同個唔係嗰個啱啱中間個位啊，叫做立極嘅中心點嗰度。所以咧嗰個位變咗後邊有個塔，前邊有觀音咧，前後有照應。
另外，这观音像就是一个守护神呐、守护神就是你看，他左看到青龙，右看到白虎，还有这个大铁一个塔，就靠山前边呢有树林有水，就是能接纳呢個禮氣。所以呢個觀音像呢，就好似你有冇去過海南島啊？睇嗰個觀音像啊，三面觀音。你們去過海南沒有？三亞海南看到這觀音像，觀音像就三面觀音啊。沒有去過啊？應該多去中國了。中國34個省我全都去了，去過不止一次，去的最多是蒙古啊。所以海南也很美，去三亞的時候就要看看這觀音像，它的位置非常奇特，看上面的，就是能接納整個南海的一個氣場。現在情況也是模仿這樣，它站在左右的中心點最南邊，就能接受四方的旺氣。所以呢個觀音像個理論呢，就用返南海觀世音呢個像，就係三亞嗰度。就接受四邊來去，就喺個成個墓地嘅中線嗰度接納前後嘅來氣，所以呢個觀音像係有一個策略喺度啊。嗱，呢個呢就係個墓園嘅風水介紹。至於佢叫咩名唔緊要啊，最緊要個局啫。這個解釋清楚了。啊，請問呢？你说的那个三面观音像，为什么只有四面观音像？四面佛，但是南海是三面觀音。哦，观音像真的有三面吗？對，這個觀音沒有就是觀音。呢個觀音一面也唔係三面，唔好搞錯，四面就四面佛。其實泰國的四面佛，它有一個代表的，但是很多人不了解。非常嚴格來講，四面佛不能入房的，就不應該放到房子裏頭的。四面佛是外邊的佛。嗱，有一個人有一個概念，會啱啱問四面佛係泰國嘅佛，但係四面佛其實有規矩嘅，唔可以入屋㗎，喺外邊拜㗎。但係好多人都烏削削唔知，照擺咗入去。仲有啲人擺埋瞓房，仲刺激，你做世界都俾你睇埋。唔係幾啱規矩，因為有很多人也不懂規矩，就是佛不能放到臥房的，睡覺的房間你就非常就不尊敬這個佛了，就不太好。還有其他問題沒有？火花的位置，桃花位置。你看到這個圖，看，哦，這裡哦，這個就是桃花位，啊，正財在這裡，偏財在這裡，健康位在這裡，文昌位在這裡。你還留意這條路是從東南往那個西北走的，這個有道理的。這個西南呢，這個來氣就是一個文昌氣，這個跟多倫多有關係的。呢個點解呢條路呢由東南向西北走呢？其實呢個係河圖洛書裏邊洛書嘅道理嚟嘅。因為洛書好奇怪呢，就吻合咗多倫多嘅設計。多倫多嘅發展可能好多人新華僑都唔知啊，係先來自東南邊㗎。佢由東南切去呢個西南，再由西南切去東北，東北就切去西北，西北再落翻中央，佢咁樣行法㗎。那這個也符合河圖洛書一個走法，就從東南走西北，跟多倫多很吻合。多倫多這個地理發展是先從東南到西南，就拐向東北，再拐西北，再下來。所以呢，很多年以來呢，多倫多房地產在央的以東比央的以西居前的，要是過了401，但是在南邊來講，就有一部分中間這個居前。所以東南邊的多倫多呢，沒有東北那麼居前，就是它這個脈的走法。
多倫多你要明白多倫多呢個龍脈點行法先得，唔係都烏削削唔知去邊度買屋。清明重九咧，去拜山咧就周圍走，因為啲親戚咧就喺唔同嘅墓園。我想問咧就話，如果呢個家族佢哋能夠葬喺同一個墓園度，會唔會對風水有好處咧？梗係有好處啦，呢個就是一家人都葬在同一個墓園、同一個地方最理想了。當然也不，從前來講沒有那麼幸運可以這樣，現在有這個機緣了，因為墓園很新，可以做一個更詳細的計劃。是因為呢個墓園夠新啦，咁而家一家人搞埋一齊梗係最好啦，個力量大好多。那么，武先生呢，在现场给大家讲了一些就是这种风水的理论。那么一会儿让我们中华青年园大家去看一下啊，我们那个被森林、被4个湖环绕的这个风水的宝地哈，我们中华青年园中国人自己的福利墓园，大家可以去看一下。离开，还有下一场哈。那大家也记一下武先生的电话。如果说你们在选福地，需要针对自己个人的生辰八字选。人死了，火化好了，还是落地好？还现在也流行一种叫树桩好，树桩就是围一棵树旁边来撞，不是树顶撞，那变成树人了。究竟有什麼分別啦？嗱，我走之前咧，有幾個朋友捉住我問，究竟一個人走咗就咁火化好啊？定係土葬好啊？定係樹葬好啊？定係就咁擺個骨灰龕好啦？咁其實好大唔同啊！那我研究幾十年呢，有一個結論，為什麼這個墓地陰宅對後人有影響呢？其實是有科學的原因的。從前不了解這個科學，所以不清楚。其實點解會幫助到後人3代呢？其實係有個科學嘅根據原因喺度嘅，唔係亂嚟嘅。原因呢，我們在講這個泥土的滋潤、天地的滋潤。我們人死之後，我們的骨骼裏頭就有我們的遺傳基因的，有 DNA 的。究竟係即係幾種做法有乜唔同呢？因為人呢有 DNA， 如果吸收天地嘅靈氣、泥土嘅滋潤呢，所以泥個性質都好緊要㗎，就會幫助到你哋骨骼嘅 DNA。所以後人有帶咗你嘅 DNA， 所以有一定嘅影響。當然你3代之後都冇乜整啊，咁冇辦法。那這個很有根據，就是這個骨骼在泥土裏頭呢，受到天地靈氣，也受到那個泥土的滋潤。這個 DNA 骨骼裏頭的 DNA 好了，連後人也有你的 DNA 的，所以可以印證是你的後代，是不是？所以他們都有好處。當然3代之後呢就很弱了，就沒太大影響了。所以這是個科學的解釋。那這幾種來講，有時是，比如周恩來死的時候是火化，撒到中國遍地。當然他沒有後人，這樣就不為過，很好。至於咧火化之後，將啲骨灰撒到周圍係，咁有乜嘢好與唔好咧？嗱，咁樣我哋中國有一個偉人就咁做嘅，就周恩來。但係因為佢冇仔女啊，咁佢撒冇乜影響啊，佢滋潤歸翻祖國。但是要是有後人的這個，為什麼和尚就可以火化？因為和尚也沒有後人啊。另外一個佛教和尚去火化，點解佢都冇後人？佢冇必要咁隆重，所以就算喺少林寺裏邊咧，火化咗之後都係骨灰龕。如果係嗰啲咁嘅大師，都係擺翻喺入邊。比如說少林寺裏頭也是這樣啊。就是火化之後，這個僧人的骨灰也放在塔裏頭，所以我去很多趟少林寺了，呢個一種裝法就是這樹木裝的地方呢，比如去 Mount Pleasant 這個墳場就很多，所以一個好嘅墓地呢，一定有樹，冇樹你攞唔到嘅氣，但又唔可以太密到好似個大森林咁。
咁樣變咗你攞唔到大自然嘅陽氣啊，陽氣唔夠旺，變咗陰氣重。嗱，咁我大家睇一睇咧，中間地方幾空曠，而且你仲有一個留意咧，佢係高低有波噶。風水嚟講咧，最緊要講能夠藏風聚氣，所以個太過平坦嘅墓地咧，聚唔起嘅氣啊。